好，那我们现在来看你，算是开学以后的第二篇文章吧，哈。好，那它这个题目呢，叫做“如果你可以创立一个慈善机构，你想帮助哪一方面的慈善事业？”然后也是一样，跟指考的方式一样，也就是说，它有所谓的第一段跟第二段，哈。OK，好。那这边的话，我们如果先就呢所谓的单字来讲，哈，所谓的这个 vocabulary，当然你必须要先知道所谓的慈善机构，我们说叫做 charity organization，OK，所以是 charity organization。OK，好，那这边的话，当然你如果说呢，你要直接说work for，如果你说呢是要呢这个致力于慈善事业的话，那你可以说 work for the charity，或者是 work for charities。OK，好，但是呢，你如果要讲说某一个慈善机构，那你要说charity organization。好比说台湾。最有名的大概就是慈济哈。那好比你可以说，慈济 is a very famous charity organization from Taiwan。这样，OK，好，那这大概是基本的哈。然后接下来的话，当然你要想好说是哪一种。那这边的话，当然如果说能够配合你真的想做的事情，然后可以想到可以想到可以用的单字的话哈，比如说你说动物的福利，animal。welfare，好，或者是呢，有的人说呢，他是要争取所谓的动物权，animal rights。OK，好，如果呢这些字没有问题的话，当然是很好哈。那比如说他这边提到街友，街友的话，通常我们就叫做什么？哎，你不要真的给他翻译成 the street friend 啊，是 the homeless，或者是 the homeless people。OK，好。这个是单字的部分哈，那这个当然老师没有办法一一帮你列举，也就是说你平常呢看到的话呢，要自己去把它有意识的去累积下来哈。OK，好，然后再来的话呢，当然就是谈到文章的结构的部分，当然它这边分得很清楚哈。不过老师这边要跟你提醒的就是呢，第一段哈，第一段他写说你想支持哪一项，那这个比较没问题。再来的话就是他要你写下为什么。好，那为什么的话呢？因为他这边建议你说至少120个。当然，之前我们都曾经提过，最好不要只有120，对不对？哦，最好呢能够有150。哎，这边我换一下颜色哈。OK，最好呢能够有150，或者是到180，这样会比较好一点，比较有内容哈。OK，但是呢，无论如何，其实你都只有150到180而已哈。所以呢，这个原因呢。你可以呢专注于一个 one reason，或者是你觉得那些一个有点太单薄，那你可以怎么样？或者是你可以给两个，好，但是不要给太多哈，因为太多的话呢，容易流于太过于肤浅哈。OK，也就是说呢，在你这个短短的文章里面，你可能集中讲一个，或者是讲两个，但是呢，把它讲的呢有深度，而且呢是出自于所谓的这个地方很重要哈，因为我们的同学好像常常有时候很不愿意讲你自己的经验，但是呢，如果能够有你的 personal experience，那会比较容易打动人哈，因为你现在在做的是，你现在讲的是慈善事业吧，好，慈善事业，你如果讲的一部很客观、很冷血。那就不太能够打动人哈，所以最好是能够出于你自己的个人的一个经验，或者是呢，你说你小时候所立下的志愿之类，这样会比较好哈。OK，这是第一个，在第一段的部分然后 paragraph one，好，我们说 paragraph one。好，那第二段呢？第二段其实很重要的是什么？他这边说，你会做些什么事哈？那做些什么事的话呢？老师会建议你，你必须要有什么？你必须要有 steps，也就是说，你可以先讲说 first，OK，好，然后呢 second，然后点点点点点，哈，好，然后呢，你去预期到说 finally，你可以达到你的一个，也就是说，你必须要善用这些所谓的什么？所谓的转成词啊，哈，transitions，OK，好。
哦，这样子哈，来这个所谓的转成词，首先，and then，或是 second，好，然后呢，third，或者是说 finally，OK，好，这样子的话呢，把你这个步骤一步一步的把它铺陈出来，然后呢，因为它这边注意到啊，我们说呢，结论还是要有嘛，对不对？Your conclusion，yeah，OK。好，那结论还是要有的情况之下的话呢，这边就要注意到你的结论必须要附在你的这个第二段的最后，你给他一个短短的结论，然后，OK，啊，你说呢？比如说，你可以讲说，透过这些步骤啊，哈，我就可以达成呢，我比如说，这是我年轻的时候，这是我呢，小学的时候就立下的志愿，然后想要呢。为这些人呢，哈，来或者是为这些动物来做服务，也就是说，你结论这边的话呢，你附在第二段的后面，然后你只要短短的回溯到第一段你所讲的原因跟你要做的事情，这样就可以了，哈。OK，最忌讳的就是呢，你忽然又节外生枝，哎，有同学不知道为什么，好像结论的时候呢，想要稍微有点，哎，稍微有点。应该怎么讲？稍微有点创意还是什么？结果你又新冒了一个东西出来，那这样子就很不好哈。比如说，有的同学呢，比如说漏掉了讲钱的部分啊，或者是漏掉了讲呢这个人力的部分，然后你就忽然在最后呢，忽然冒出来一个说，除了这个之外的话呢，我相信呢还是要有足够的钱的。那这样子的话，你变成留一个尾巴在那边，然后你的听众等你继续把这个钱的这个部分讲完，结果你没有讲。这样就很奇怪哈，所以这个老师会建议说，如果你在前面那个步骤没有讲到该讲的部分，结论你就不用再多生出来了，这个要特别特别注意啊哈。OK，好，所以这个就是针对需要的这个智慧跟呢文章的结构啊哈，给你一些建议这样子。OK，好，那我们解题的部分就先到这里，拜拜。